本期视频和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 Final Cut Pro 中保存各种效果模板，包括文字样式效果、声音效果、视频滤镜效果和效果组，包括如何制作自己的剪辑工程模板。首先，我们看如何在 Final 中把制作好的文字样式保存成模板。选中已经添加到时间线的字幕，点击最上方的样式下拉菜单，这里有软件自带的多种 2D 和 3D 分类的文字样式模板，点击对应的样式模板，就可以应用到当前的文字属性中。我们简单的调整一下文字样式，修改一下外框的颜色，调整一下边框的宽度和模糊值，设置一下常用的字体，然后选择存储所有格式和外观属性，给这个文字样式起个名字，点击存储，这样就把我们刚刚做的操作保存成了一个文字样式模板。在任何一个项目中选中文字，点击这个文字样式下拉菜单，就可以快速应用我们储存好的文字样式模板。下面我们来看如何把视频效果或者视频效果组制作成效果模板重复使用。我们在剪辑的过程中经常会遇到需要多个滤镜调节参数或者多个效果组成的效果组来实现最终的画面效果。以我当前这个教学视频素材为例，添加了一个形状遮罩，把遮罩调成了圆形，设置了遮罩的大小和位置，添加了一个边框滤镜，还调整了素材的位置。点击检查器窗口右下角的存储效果预置按钮，确定需要保存的效果滤镜都在勾选状态。默认情况下，它会自动的勾选所有做过效果的选项，确认一下没有问题，修改一下效果的名称，设置一下效果存储的分类。我一般习惯自己新建一个分类，把所有的自定义效果保存在一起，然后点击存储。之后遇到类似的素材需要应用相同效果的时候，我们只要框选需要使用效果的素材，然后去视频效果库中找到我们刚刚保存的效果模板，像添加普通滤镜一样，直接双击效果模板，相同的效果，相同的数值参数，这就是视频效果模板的创建和使用。同样，声音也可以以相同的方法制作成效果组。还是以我这个教程工程为例，因为我在录制视频的时候，周围有很多台服务器在运行，所以多少会有一些底噪声被收进来。所以每次的教程中，我都会给我的口播录音素材添加一个声音去噪。应用声音降噪之后，对人声多少会有点影响，所以我还会添加一个低音增强。和创建视频效果模板预置一样，我们在声音检查器的右下角点击存储效果预置，选择需要保存的声音效果滤镜，改个名字，选择一个声音的效果分类，点击存储，这样就完成了声音效果的模板保存。使用方法和视频滤镜一致，我就不再重复演示了。下面我们来看如何把剪辑完的工程时间线制作成时间线模板。我们先看一下标准的时间线模板应该是什么样子的。这是在之前的视频中跟大家分享过的 Motion VFX 官方出品的短视频模板，提供了3种不同的风格音乐，关掉了不使用的音乐，只保持一个音乐在激活状态。在视频上根据音乐的节奏点打了很多标记点，这样我们在替换视频的时候，保证视频的切点和标记点重合，就可以和音乐节奏点对齐。应用的视频效果尽量使用调整层来添加，这样替换成新的视频素材之后，就不用重新调节效果了。同时要注意，一定要给调整层做好重命名，标记好调整层的作用，避免将来忘记当时都做过什么操作。当要使用这个模板的时候，我们只要把新的素材直接拖拽下来，扔到这个灰色的占位符中松手，然后选择从头替换，依次替换新的素材，这样就快速的完成了模板的套用。我们播放一段看一下。下面我们来看如何把自己已经制作完的剪辑时间线做成这样一个标准的工程模板。我们以这一小段简单的时间线为例，首先，如果你确定要把当前的这个工程在完成成片之后制作成剪辑模板来使用，在制作视频效果和调色的时候，按照效果的类别分别使用不同的调整图层来制作效果，这样便于将来改造成模板。如果制作的时候像我当前这样没有使用调整图层，我们也可以在制作完成之后添加一个空的调整图层，然后选中带有效果的视频，按下 Command+C 复制，选择调整图层，按下 Command+Shift+V 粘贴属性，把效果粘贴到新加入的空的调整图层上，然后把原有带效果的素材整体框选，移除所有属性。记得在调整层上右键选择给片段重命名，标记好效果或者效果组的名称，便于将来使用。把效果都拆分成调整图层之后，我们把素材替换成灰色的空隙，选中主故事情节上的视频，按下 Shift Delete 键，
会在删掉原素材的情况下保留一个空视频来占位置，因为 Final 默认会把相邻的空视频连接在一起，所以我们还要手动的切开这些空视频，保持原有的切点位置，这点非常麻烦。对于连接片段上的素材，我们需要先把同层的素材整体框选，然后点下 Command-G， 生成一个故事情节片段组，然后再逐个选中，按下快捷键 Shift-Delete 删除并保留原位置。同样要注意在原切点位置上手动切一刀，保持原切点位置。经过这一番复杂的操作，终于准备好了时间线模板。虽然操作很麻烦，但是你对齐一次声音，做好一次效果，以后同类型的影片可以重复使用，尤其适合卡点视频、旅拍视频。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内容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转发、投币，分享给需要的朋友们。